红斑性狼疮案例，我今年六十六岁，住在旧金山。自十六岁起，身体陆续出现红斑，逐渐扩至全身。红斑处流水很痒，经医生诊断为红斑性狼疮。这些年来，我找遍中西医都没有效果，毫无改善。西医告诉我没有得医。 有人介绍我用醋洗，洗完了第二天更痒，红斑更多。这些年来，我时常胸闷、睡不好、头晕，走路也不稳，手脚冰冷，没有力气，体力一天一天愈来愈弱，血压高，胆固醇也高，心脏、肝肾都不好，生命对我来说是一种痛苦，一种折磨。 二零一三年，有朋友介绍我到张昭汉医师原始点医学在旧金山的推广点，志工介绍我原始点理论，给我 DVD 光盘回家看，每天都煮姜水给我喝，每天帮我按推两次，并交代我要二十四小时温敷。推广点的志工试着用姜泥涂在我的红斑狼疮上。 再用保鲜膜包起来。刚开始几天很肿很痛，无法忍受。大概一星期后，我可以维持十二个小时才拿开，皮肤也不再流水，也比较不痒。有些地方也开始慢慢结痂了，真是很神奇。以前我爬楼梯三节也爬不上。 现在爬楼梯四十节也可以了，体力也改善了很多，身上的红斑也消失了很多，也不再那么痒。按推、温敷、涂姜泥。二零一三年十二月八号开始，每日早晚全身按推一次，温敷十二个小时以上，每日饮用。 自制秘鲁有机干生姜片一百八十克，熬煮的姜水，每日用姜粉加水成泥状涂抹在皮肤上，用胶布包住至少十二个小时。需要停止使用，在双臂上涂姜泥，双臂涂完姜泥用胶膜包住。 双腿上涂胶泥，用胶膜包住。两星期后，右手臂上明显改善。二零一三年十二月八号，二零一三年十二月二十三号，两星期后左前臂明显改善。二零一三年十二月八号，二零一三年十二月二十三号，两星期后。 左后臂明显改善。二零一三年十二月八号，二零一三年十二月二十三号，二零一四年二月三号，约两个月，红斑开始结痂。红斑开始结痂，不再流水。二零一四年二月十一号，又过了一个星期，红斑不再瘙痒，结痂处开始脱落，变得平滑。 二零一四年二月十一号六十三天之后的右手，二零一四年二月十一号六十三天之后的腿部，前后共计一百四十一天，手部变化，二零一三年十二月八号，二零一四年四月二十九号，腿部变化，脸部变化，处理前眼皮红斑明显。 处理后，脸部及眼部变光滑有光泽。二零一五年十二月，我真是感谢张昭汉医师的慈悲，原始点医学让我重生。今天我讲我的处理过程，是想告诉大家，这个红斑狼疮是有的救的。有红斑狼疮的人不要灰心，去找张昭汉原始点推广点就可以了。